有着超多种可爱狗狗的放置休闲手机游戏《小狗英雄》，突如其来的恶魔掠夺了生物和骨头资源，于是小狗们决定踏上复仇的冒险之路。我们能够消耗骨头强化狗狗们的攻击力、伤害，或是借由召唤的方式获得技能、装备以及更多超萌的狗狗。技能有着雷兵系等攻击能力，或是防护罩等保护类能力。随着关卡的推进，还可以解锁更多栏位。每只狗狗都有活泼、可靠、傻气三种个性的其中一种，每次升级会依照各自的个性提升对应的能力值，像是活泼就是提升攻击力。此外，狗狗又有专属的伙伴能够提升战力，安排适合的能力和技能，组成所向披靡的狗狗小队，一起并肩作战，拯救宇宙。